启动你啊，赏光了。弄懂啥？我这个是借的。光脸都没看啊，今朝没你出门，弄太平地吧？我看上王脸。哎，这楼上四妹进菜已经到我忙里向来了，侬是王东去讲一讲呀？怎么满脸都是血啊！大家好，我是西林。真没想到今天会有这么多的朋友来看我的戏。我们都是来看你的。今天我的这部戏呀，讲的是一位叫罗拉的太太，她被丈夫养着，花丈夫的钱，却还要离家出走。鲁迅先生跟我一样，都很关心这个问题。他说，罗拉的出走只会有2种可能，不是堕落，就是回来。但我不同意，我相信，一个决定为自己而活的女人，会有无数的可能。下面请欣赏《玩偶之家》新编《罗拉出走记》。学姐，人死在2楼的头一间，已经派兄弟们上去蹲着了。里面住着的是一对小夫妻，男的是死的，女的在里面分了1天的事，满地都是血。杀夫？对。那直接抓人呢？等我干嘛？有记者必须要等言。一个女人敢杀她的当家男人，世风日下。对。这谁呀？这是楼下住着算命的瞎子，楼上的血都滴到脸上了，还往外面走呢。血糊一脸闻不着。你是堵住了，闻不到呀，长官。局长。外边地上，谁呀？我男人。怎么死的？我杀的。报告局长，没有头。头呢？扔了。扔哪儿了？苏州河外白渡桥。带走。走。嫌疑人呢叫詹周氏，今年30岁，夫妻2个人结婚10年，没有子嗣，无奸不成杀。要不然带回去再审一下，学姐。
去弄清楚，究竟是这个社会正确，还是我正确？与其无知的活，不如清醒的死。詹州市是如何杀死詹玉颖的？用菜刀趁其丈夫熟睡，将其杀害并肢解。而且在案发现场，詹州市已经亲口承认了。《泰来报》全篇都在讲述您英勇破案的过程，却没有说明詹州市杀害丈夫的动机。夫妻不睦，薛局长，她为什么要杀害自己的丈夫呢？不管杀人动机是什么，犯罪已成事实。您知道林邻居怎么叫詹永颖吗？大家都叫他大块头，他有180多公分，身体健壮，而詹州市只有160公分，身体瘦弱。那么，请问您凭什么认定他能杀得了大块头呢？一个男人都睡成猪了，怎么让女人杀不了吗？薛局长，死者头颅还没有找到就定罪，是否有草菅人命之嫌？我告诉你，我们是警察，整个黄埔乃至整个上海市市民的生命安全是我们来保证的。头我没找到，那怎么着？头找不到，凶犯就不严惩了吗？哼，一个女人杀了自己的丈夫，杀了她的当家男人，并且肢解成10几块，闻所未闻。这种人，这种凶犯，我们要不严惩的话，还有天理吗？那詹州市可有帮凶？我最后说一句，人证物证俱全，这个案子已经结了，就是詹州市一个人杀的。你跟记者说，人是詹州市一个人杀的。你看看他右颈的伤口。左边，这边。仅有此处，切口平滑，小而深。几乎贯穿颈部，现场就一把菜刀。侬告诉我，伊哪能杀？搿能？是伊能？还有一把刀，1寸宽，3寸长，可能还有一个人呢。记得我吗？抓我的那个。那个，上海市黄浦区警察局局长薛之武，一介女流谋杀亲夫，还见了我2回，真长脸呢你！会跟我说实话吗？大块头你杀的？是。尸体也是你分的？是。那我就不明白了，你有1整天时间分尸，怎么不跑呢？我无父无母，东家打仗的时候也都散了，我没地方跑。那分完尸之后想干什么？本来想的好好的，慢慢分，或许不会被发现。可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越碎越多，怎么也碎不完。我也不晓得，一个人的身体里会有那么多血。用什么刀杀的？菜刀。
还有一把刀呢。我家里只有一把刀。另外那把刀在哪儿？我家只有一把刀。想起来了吗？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刀呢？我只有一把刀。刀呢？行吗？你说句话呀你！把他给我带走！上帝讲了，浪费是最大的罪过。这意思，空留着东西就是浪费。他嘴里还有颗金牙呢。办成了，还有更好的留着谢你。放心，你死不了。换个好位置，谁要？我要。哎，你真的变得旁边。来尝尝吧。谢谢张同学。
我知道你是谁，你是那个杀了自己男人的。每个女人都有3000宝贝，拿我算，奶子，还有肚子，帮你保命的。你更厉害，你还有刀子。杀人的感觉怎么样啊？一步到石明山，石明义就是凶手。蔡经理，上场30天，怎么3天就给我停了？道具不仅我帮您保管，演员时间我帮您协调，您的戏就往后延一点，我保证1天都不少。姓蔡的，我们是签过合同的。好，这是合同里写的赔偿款，您数数。消消气，您放心，等杀夫案这个风头一过，我们立马安排您的戏《挪拉出走》继续上。我们做文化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就是紧跟潮流。您那叫女性思想。和尚们，尸体，尸体呀！哎呀，尸体呀！张副主编，您开了报最近很风光。您才是上海滩第一红人。直说吧，人呢，日本人点名要的。不过呢，5条黄鱼，要大的不要小的，我就把吴玲放了。学姐可能误会了，这钱不是报社出，是我个人掏腰啊。那好好看戏吧。红烧花丝，酱油水丝，炒豆圈子，葱壳大把，鲜牛月饼，大饼油条，吃饭糕啊！这咱都胃口啊！不用胃口了。5条就5条，不过不是放人，吴玲必须死在牢里。你要弄死他，他不死，这主编位置就永远被他供着。不过就登了几篇重庆的新闻，就这么一命呜呼，可惜了。花这么多钱买个主编的位子，值吗？万一日本人要败了呢？如果时局真变了，这剧场里坐着的谁不倒霉？一朝天子一朝臣，没有人例外。谁来拐上海，都需要我帮他拐上海。记住，一共10根，要大的。您刚才说的是5根，5根救人，你现在要杀人吗？儋州市这个案子肯定会公审，文章我不懂，你亲自来，帮我结得漂漂亮亮。老头问我闲话，一只头呢？一只头呢？这头呢？头呢？那一生一世，也幸不着这只头。小孩，小孩，哎！谢谢，收队了。
办法吗？一炷香的时间，你把它捋顺，自有定数。断了，小师傅。明恩阴语不道德，此生空语对喜色。你刚才说那2句咒语，什么意思？他和大块头是纠结了几辈子的孽缘，上辈子欠他的，这辈子来还。这辈子要是还不清楚，就还有下辈子、下下辈子、下下下辈子。为了让他死无全尸、投不了胎，儋州市把头丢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他不想让我们找到头？他是拼了自己的命也要把大块头这几世的孽缘给斩断。所以你们啊，快点找到脑袋，把大块头送走吧。砍头这主意是你出的吧？长官，你是不是属鸡的呀？我也属鸡。在我们那边，我大你2轮。长官今年是有大变动呀！36岁过门槛，太岁当头坐，无喜恐有祸。你是发财转运，还是大难临头，就看您今年的造化了。您属鸡，己酉年生人，儋州市属兔，乙卯年生人。您跟他6冲，他的命又这么硬，我劝您啊，最好不要沾这个案子。花不信命。闻到了吗？地板里都是你男人的血腥味儿。坐啊。你跟我说你家里边就1把菜刀，还有，你说头是从外摆渡桥上扔下去的。也是骗我吧？把你男人大卸8块，弄成了一堆肉泥。都说1日夫妻百日恩，连个全尸也不给他留。好在头我们已经找到了。坐。头已经泡得不像样子了。白的发乌，眼球鼓着，有一个已经从眼眶里掉出来了。哎呀，什么头发呀、皮呀、肉啊，
都搅在一起，像个烂柿子一样，一捅一个窟窿。我估计再过几天你都认不出来。头就在楼下，我带你见见。哦，不见见？我不见。还是见见吧，认好了以后接上，让他有个全尸。不能有全尸。所以啊，一共有几把刀？2把刀。对呀，2把刀都是你的。到了法庭上，给大家说说，不然我就把头接回去，让你俩下辈子继续做夫妻。人是你一个人杀的，这就是事实。你的命值10根金条，我收了1半了。谁要杀我？怎么觉着不公平？没什么不公平。如今是你们汉奸说了算的时间。把衣服脱了。脱了。说了算的时间。被告周周日于3月21日凌晨，趁死者周永银出船，用一把利刃将他杀死，又用菜刀将他分尸。本案并无其他共犯。周周日你是否认罪？被告周周日。
没有杀人。询问记录高头明明白白有你的手印。我不识字，是有人逼我按的。你属于推翻控制，是从罪，只要追加刑罚的，我劝你路上认罪啊！那些都是他写的，我要是不承认，他就打我。肃静，肃静，坐下。挡得他轻。不许宣发。本庭宣布，为确保判决之公平公正，庭审暂停。待侦查补充完成之后，择日开庭。退庭。他们都说你杀不了大块头，这也是个大块头，我要你杀给我看。为什么耍我？是你先骗我的。你没找到他的头。那你是跟我杠上了？你说不是你杀的，那是谁？我找他给你陪葬。
老爷周准是不是不太灵光啊？搬个家都搬我们这里来了。你今天蛮不一样的。我脸上这个疤是天生的，算命的说我命硬，还说我爹娘死得早，是我克的。疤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也有个疤，看看谁命硬啊？49，出名嘞！这都说什么了？为杀夫女变，为你打抱不平的。这是谁写的？作者叫西林，也是个女的，还是个休掉男人的女的。女的怎么休掉男的呀？她把自家男人的丑事写出来，买了好多钱呢。就用这些钱把那个死男人打发走。你能读给我听听吗？詹云颖常年沉溺赌博，喝醉了回家就对詹周氏拳打脚踢。10赌9输，我们也不是赢钱的命。
再苦再累，我也不在乎。你干嘛滴我皮鞋啊？我想让你回家呀。那是我的鞋，我不抵，人家能放你走吗？你凭什么为我做主啊？我不做主，你还在那跪着呢呀！你还还嘴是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！还十赌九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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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为了养你这个赵郎丁啊啊！在他的世界，女子不能提离婚，男人的意志决定了一切，也决定了女性的命运。难道只有让她毫不反抗，眼睁睁地接受被杀或自杀的命运，才是这个社会认可的情理？怎么感觉西人小姐好像认识我一样？詹周氏不是舞台明星，她活在凄惨的现实世界里，没有观众来替她同情。这样的女人能有什么出路呢？千百年来，这个世界一直属于那些刚愎自用的大丈夫。愿今天的女性不要屈服，不要让他们得逞。我打算到香港去避避。你关系的。张局，就我这种人到了香港能干什么呀？先看看局势。过2年你跟我去东京，那不真成汉奸了吗？这把我们赌输了。人家说我们是什么，就是什么了。詹周氏让我在上海丢尽了脸，我要亲眼看他上刑场。我厂门打开透透气，不影响侬啊。插销呢？把大块头插下来，拿得去打脱了呀！侪是铜的。侬看此地，还有此地，好插的侪插脱了，上架子也插脱嘞，真作孽哦！大块头没生活以后，一直辣外头堵。好嘞，不用上来了。案发那天晚上你在楼下？对。听见什么了吗？开始辰光伊拉吵得老凶的，慢慢就静下来了，对吧？俺两家头就回去困觉了。到了半夜里向，突然之间又吵起来，吵了比上趟还要响。一声大一声小，乒铃乓啷，叮铃咣啷。好，你不要想了，我来讲，不要突然之间。一声小。然后不要有，没讲好了呀，得了，你不要讲了。我拿衣裳穿好，就跑到那个门口头来了。有没啥事体吧？男人打女人嘛，总是有伊道理的咯。阿拉男人哪能从来不打我的嘞？长官，侬讲对伐？你闭嘴吧你！问你呢，他外边有人吗？都不要想了。那个漳州市了外面有没有男人，我是不晓得。我只晓得伊拉男人闹起手来真的是凶哦。一趟子警察来了，但是没办法。侬想得起来吧？阿拉不想。老婆啊，
侬听到啥伐？迭个人叫吴伟仪，是开锁啊，辣此地住了1年多了。案发那天你在哪儿呢？那天晚上我在老乡家喝酒，喝的有点多，就睡在那儿了。这个女的呢，一开始做过眼小生意，后来呢跑到收厂里向去寻。大块头让伊去了，讲伊出去就是勾搭男人。哎，伊辣外头认得啥人？阿拉是做邻居的人又不晓得了，侪拉男人讲的。什么商场？这是金兰。啊，给他做担保的是我牌友，叫张宝福。阿拉平常侪叫伊小五宝。伊同我讲，伊老婆叫金兰，想出来做工补贴家用，叫我帮忙安排。想好了吧？好，进厂以后呢，先跟了海学3个号头，随后再分工种。厂里一天负责2吨8馒头，7天1休。不过头3个号头薪水是正式工的1半啊。满意了。哎，㑚夫妻2个头打情骂俏，不要弄到厂里来。都老夫老妻了，做得不好，不要讲我不给面子哦。听到没得？要不是因为老兄闹到厂里来，我哪能晓得金兰不是金兰，老公不是老公？那么张宝福又是弄啥人啊？说呀，你老板问你呢，谁是你男人啊？你晚上睡哪个被窝的？什么？难为情了是吧？那我看你要不要在这里做了，要不就把那个男的拖过来，我把他打一顿，让他自己说了。那你把他弄来呀，也把他往死里打，让他告诉大家欠了多少赌债，到我家里多少东西。你跟我还嘴是吧？好了，我都知，好吧，不讲了。俺看搿眼铜钿换啥人？你别把钱拿走！放手！哎呀，你拿了钱你又去赌，我来这等会儿就是为了给你还赌债的呀！我不赌我怎么养你啊？放在家里好日子不过，非要在这种地方搞野男人是吧？随便你说什么，把钱给我！走啊你！走哪去？我还要忙，好吧？回去教训你。你不要脸，我还要脸。看什么看？金兰，你还在这里做什么啦？就去吧。他这人就这样，会好的，别让我走。而且啊，你不放风，侬放工，好吧？求求侬了。闹宝宝。拿我钱是吧？
有种就知道。不好意思，走，快来，忙问忙鸟了，放生。老子还要去赚钱，你给我回去。回去吧。钱给我，我不回去。回去。我走是吧？回来。走吧。紧了那头，啊！那太紧了都，我怎么这么委屈？我就晓得伊家这个啊，当时就让伊转来了。薛局长，真没想到您能大驾光临。我给张局汇报工作，说完我就走。案子破了？小小的案子都到了惊动你们文化人的地步，受宠若惊啊！是在赌场的那个人吗？叫张宝福的。消息挺灵通呗。只是有一点我想不通。詹州市家里养着一个赌徒，还要和另一个赌徒偷情。您不会觉得这世上真有这么傻的女人吧？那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女人杀夫，为什么背后一定要有一个奸夫呢？被张宝福占了便宜，还要背上通奸的骂名，杀人诛心啊！还得是薛局，为达目的竭尽全力。不过有一点我可要提醒你，这次的工作要做得充分一点，别上了庭，又变成笑话。你是真想替詹州市伸张正义呢，还是特别喜欢这种被追着跑的感觉呀？我懂你们这种女人，仗着会写几个字儿就觉得自己可以翻着为人傅手语，其实就是靠点姿色迷个把男人，跟那些站着卖的没什么区别。你怎么看我？我不在意，反正在薛局您这种人心里，女人无非就两种，要么就是在家里做贤妻良母，要么就是出来卖的。我能迷个把男人，我还能让他们言听计从，你要不要看看？干啥么子？我也听听。让你那刚刚你那个爹，女人啊，什么男人？张宝福，能跟西林小姐这种外行探讨一下案情，我受益匪浅啊。他的话你要听哦，你要不听，那下了能脏你。张宝福，是你姘头吧？不说。你个婊子呀！你个警察怎么说呀？不要婊子！
你跟詹州市什么关系？我跟他介绍过工作，那是因为大块头欠我不少钱，我就想，如果他老婆也能挣钱，不就能早点把钱还给我了吗？警官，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，我毛犯法。大块头死那天晚上，你离开赌场以后去哪儿了？回家睡觉去了。有证人吗？谁活谁要承认。你没回家，啊，你去了调玩路，和詹州市一起杀了大块头。你昨天晚上真的回去睡觉去了呀？有证人吗？说话，拿点大加油。你们不能冤枉好人呢。你是好人。我不要，到他眼睛里。我跟他介绍工作，我睡他一回哪么了？一回能叫姘头啊？你就是个畜生！你要想要女人，嫖去啊！鬼都被你们这种人坏。那不能你们说么事是么事。你还挺冲，你是不是觉得我不敢打死你啊？不是，你敢？那你猜错了，我不敢。人要都死我这儿，那法庭不就没人了吗？胳膊打折。本人张宝福与詹州市长期私通，为与我私奔，詹州市伙同我设计杀害其丈夫詹云颖。民国34年3月22日晚，我们趁詹云颖熟睡后将其杀害分尸。我所言皆为事实，前情不悔。谢谢你哦，帮我做担保。我来这儿做工的事，你千万别告诉他。往后每个月的赌债，我都按时还给你。不是这样吧？想男人呢？知道你没睡，还装着瞧不起人我。男人刚遇到女人的时候，哪个不是一副好面孔？相处到最后，都一个腔调。我只是希望下辈子别再见到他了。你怎么知道下辈子不会碰到另外一个他呀？先过好这辈子吧。跟你说，日本人马上都撑不下去了，到时候时局一变，外面那些狗汉奸都得关起来，我们都有机会活。我还能活，
想活，就要自己想办法，不惜一切。出去以后你想干什么？我没想过会出去。我出去以后，我就把上海滩所有的头版头条都买下来，告诉他们，我王许梅回来了。我去纱厂做工的时候，每天都会经过一个橱窗，那里的蛋糕特别漂亮。我总是在想，等我领工资的时候就买一块吃。可是我的钱都给他还赌债了。如果我能出去，我想尝尝蛋糕是什么味道。报告庭上，张宝福畏罪殉道，遭女错误，已当街身亡。张宝福之死呢，不足以影响本案其余部分的裁定。我不得干了。不搭见。最终是你是否认罪？人是张宝福杀的。哎，这女人哪能又反供了？法官，这里是法庭，凡事要讲证据。你说人是张宝福杀的，你如何证明？你说他杀人，你又有什么证据？齐丽小姐，请您坐下旁听。他分明就是被严刑逼供，屈打成招，这是执法者知法犯法，草菅人命。儋州市，不要屈服，不要让他们得逞。心里想你说得好。儋州市终日，我终日与贫穷、饥饿和暴力相伴。欲生不能，求死不得。在他的世界，女子不能提离婚，男人的意志决定了一切，也决定了女性的命运，也决定了我的命运。他活在凄惨的现实世界里，
没有观众来替他同情。千百年来，人打狗是为当然，这个世界狗咬人一直属于那些刚愎自用的大丈夫，乃是大逆不道。难道这才是法律维持的正义，才是社会认可的情理？法律的公正，从来没有像让我这样的女人得到过任何好处。詹州市，不要屈服，不要让他死。不要屈服，不要让他们得逞。我没有杀人。这是去香港的船票，判他死就是你的。儋州市谋害丈夫詹云颖，杀人分尸，行为恶劣，判处死刑，剥夺公权终身。择日执行。退庭。今天呢，我过寿，都来沾沾喜气吧。不要抢呀！너무 좋아.上路前吃顿好的。在我们老家啊，都是先饱口福，再饱耳福。远远过来一对牛，不懂金刚牛嘿。这帮小厮，来饭！对牛弹琴语不懂，苦弹两手本子女。小的三娃不留心，两兄你需要怒气生，万年冬藏丝绸巾，就送小的到上边。十八里相送到上顶，十八里相送到上吵什么吵？长官，今天我过生日，把蛋糕吃完吧。是你生日吗？生日还能选日子过？你们干什么？王许梅私通前上海市政府1等机要秘书马鸿飞，并协助其逃跑，判处卖国罪、私藏药犯罪，褫夺公权力终身，死刑立即执行。等，你不是说我死不了的？你说我死不了，搞错了吧，长官？我怀孕了，你可以去找嬷嬷，嬷嬷可以证明。刚出来，你要不要来摸摸你的孩子？快走！这我给你生的，刚生2次了。
你们这帮王八蛋，说他妈我是叛国贼，你们他妈谁是叛国贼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日本爹不要你们了！你们他妈没事找了王八蛋，跑过来！妈的，卡了，换一个。说是报纸动得越多，死得越早。哦哟，做啥愁眉苦脸个啦？哦哟，人家网浪子手足搿包子实事个，花生米勿会得用辣阿拉身浪向的呀。别的字你不会，但这3个字你得认得。嬷嬷，你能帮王旭梅和她的孩子做个祷告吗？晚了，她走之前一直在找你。我也回国了。嬷嬷，我存了一件旗袍，那是我最值钱的一件东西了。你要拿去当了吗？嬷嬷。西林小姐，我知道你一直在帮张之水。是谁怀孕了？上帝天养，浪费10岁的水果。现在是张之水怀孕了。这张纸能让他活。你为什么帮他？我说了要的今天，可他已经死了。我想，还有你出钱买这个的，就只有你了。
娘一路平安。违反议程，任意取国的伪军，由于趁机作乱，怒黑四血。 听众，美国总统杜鲁门刚刚在美国时间4点钟半日宣布日本正式无条件投降。西莲小姐在《为杀夫女辩》里这样写道：在不自由的黑暗时代。 谋杀亲夫，总是充满着封建意味。夫则夫耳，何来亲之有？而围观的大众听腻了分尸、翻案、奸夫之后，总是希望詹州市能不断上诉，可以让茶余饭后多些谈资，却没有人在意詹州市的真正遭遇。 在意的，却又大多各自怀抱着自私的目的罢了。这场悲剧是数千年封建礼教所造成的，是女性争取男女平等道路上的一次有力的抗争。
如果就此扼杀，女性解放的期盼将重新陷入茫茫黑暗。他跟我说，现在没有人能帮你了。鲁迅先生说，挪拉的出走只有2种可能，不是堕落，就是回来。但我相信，一个为自己而活的女人，会有无数可能。眼熟吗？你是不是想说，这样的刀，巷口张少全刀剪铺每天都能卖数十把，没什么稀奇。房东太太就有一把，用它切菜做饭。但是，一个单身汉，又不开火。他买鱼刀做什么？你知道我在说谁吧？如果是字，就继续打；如果是人头，我就放弃了。听您的声音耳熟，可曾有过一面之缘呢？我学成归来，就是想要改变这种不平等的现状。当初你说是顾全大学，你都忘了吗？既然没有新的人证，我建议维持原判，择日执行死刑。我反对！我反对！这个官司我打了，好不好？你怎么能把自己的性命交给一枚银元呢？我的命只在我自己手里，这官司必须打。我有一个故事，不仅紧跟潮流，还能走在潮流的前头。你有兴趣听吗？